大家好，我是三喵啊，我现在在上海这边啊，就外出啊，这个温度是40度，那么这个可能人有点颓，大家见谅。那么我现在在的这个铁路遗址是中国历史上最早的这样的一条铁路，吴淞铁路。那么上面是地铁3号线，那边就是江湾火车站的遗址啊。哎呀，说起来这个铁路真的是特别特别的让人感慨，就是铁路这个事情啊，大家可能会觉得，那么就是当时洋务运动，那么富国强兵大约的确会主动的去修铁路吧，但是事实恰恰相反，那么中国境内的第一条铁路的确是洋人所修筑的，英国人啊。那么修这条铁路其实也从很大程度上可以归咎于这个大清啊上海道台的不作为。这个哎呀，出外景就不能画地图了，铁路这个方向指的地方是要到吴淞口，然后那个方向指的地方就是会通向上海市区黄浦江那里啊。那么黄浦江现在是可以走很多船了，那么当时19世纪后期的时候，黄浦江这个泥沙堵塞，那么外国的商船1843年上海开为商埠之后啊，那么外国的商船来到黄浦江下锚之后，那泥沙堵塞进不来呀，所以只能在吴淞口卸货，然后再把货物转运到上海市区。那么如此一来啊，这样就非常非常的，就是我就不说舟车劳顿，就很费事情啊。那个时候能拉这些东西的只能是马车啊，或者说这个两脚羊。那么英国人就想，那我就开一条铁路吧，毕竟19世纪的时候曼彻斯特到利物浦的铁路已经贯通了，那么我开一条铁路好了。于是这个就奏请上海道台啊，然后这边大概是这个10几公里啊，然后两边宽13.7米这样的一个地方，就是一个我说我要开一个普通马路啊，那么就会有这么一个奏请，最终呢大清也就同意了啊，普通马路。不过你要是严格说起来，这个铁路你管它叫普通马路啊也没有问题，因为这个 railway 那么早期的时候，这些重载的这些马车它的确是这个沿着这种铁轨来行驶的嘛。那么这个普通马路弄好之后呢，那么这个英国驻上海公使夫人敲下了第一颗道钉，然后很快很快的就修筑了这么一条铁路啊。那么你看这个是江湾站它的旧址，那么这个江湾站旧址现在已经是改做健身房啊或者其他之用啊。那么当时铁路修了3个站，一个是上海站，一个是江湾站，还有一个是吴淞口站。你像这样子啊，蒸汽机车拉的这样一节一节的车厢沿着这条铁路去到这个吴淞口，这样的一个景观啊，那么的确是这个上海地区很多很多的文人士大夫他们所闻所未闻见所未见。那么这个铁路通车之后呢，当时就大家争相坐这趟火车，那么车程是半个小时啊，那么分1、2、3等座去这个吴淞口看这个长江口的日出，可以说是蔚为大观。那么当然了，这个有谁不高兴呢？当然有了，大清不高兴啊。那么毕竟是这个洋人在自己的这个地方修铁路，那么真的是有辱大清朝廷的威严。后来就是可能大家听说过的一件事情，就是江湾铁路运行了那么一段时间，其实也就运行了几个月啊，然后就发生了，就在这个江湾站北边啊，就是在我刚才在的这个地方，就是他蒸汽机车压死了一个路人。那么好，大清就以这件事情为由干嘛呢？说是要这个把这个铁路给收回来，然后谈判，谈判到了后来终于收了回来，
那么收了回来之后，大清干的事情就是把这条铁路给拆了，于是中国境内的第一条铁路就是这样的命运坎坷，就是洋人建了它，然后大清把它买了回来，又把它给拆了。那么大清觉得这个铁路这个东西啊，对自己来说反正那是奇技淫巧，那这些东西可能会祸乱民心，这些东西又很危险，那就不要有铁路了，对吧？这是1870年代的这个事情啊。那么这边江湾的遗址上都打满了1876这个符号啊，这个原因大家也都是显而易见的啊。那么讽刺的是什么吧，这个大清是直到1890年左右，哎，这个时候意识到，哎呦，我要修铁路了，我一定要修铁路了啊！你看这里有一个火车模型啊，这个格林元帅特别喜欢的东西，男人自古是少年的东西啊。好，我们继续，就是到了1890年代，这个大清终于意识到我要修铁路了。大清这个时候为什么意识到我要修铁路了？因为这个跟日本打的这个甲午战争，袁老师不是说嘛，说中国近代史的开端你可以认为是甲午战争，因为你输给英国丢人不啦，输给法国丢人不啦，也还好，但是你输给日本，对吧？那真的是3000年未有之大变局。那么输给日本之后，就是公车上书、戊戌变法等等等等，对于大清来讲这叫什么呢？四个字，国本动摇。所以说到了这个时候，大清才开始着急忙慌的要修铁路，从唐山到旭格庄的铁路啦，包括这个后来的这个北京到天津的铁路，包括关内到关外奉天，就是沈阳的这个铁路，然后你再包括现在的这个京广铁路的北段，叫这个卢汉铁路等等等等开始修。那这个时候大清啊，先是被这个日本在甲午战争当中暴揍，然后又经过了这个义和团这样的一些事情，庚子赔款可是40000两白银哦，对不对？那怎么办呢？没有钱，找外国的银行借钱，找外国人去修。你像那个卢汉铁路啊，就是京广铁路的北段，就找比利时人去这个修的。黄河大铁桥就是这个比利时工程师他的这样的一个杰作啊。那么当然大清这个时候就是忽如一夜春风来，一甲流行三后卫啊，呸呸呸，忽如一夜春风来啊，大清开始办铁路了啊，但是自己办不了，要靠外国人去办。那么这个还是很拧巴呀，于是当时的盛宣怀等人就提出，那我们能不能自筹款去建铁路？对呀，从那个四川到武汉的铁路，那个四川民众是非常踊跃积极的去这个捐钱，然后当时的这个大清也非常踊跃积极的去搜刮，总之就这么搞了一个这个四川到武汉的这种铁路，是搞了不少的雏形，搞了不少的钱。那么当然了，这些钱这个大清用来去炒股了，炒那个橡胶的股票，然后这个股票就亏得血本无归，然后呢四川民众就保路运动、辛亥革命，然后就没有大清，对不对？那么这个就是大清末年修铁路这样的一件事情，对吧？我过去聊过上海话有一句话叫拉兹啊，就是你不推不动，大清难道不是吗？对不对？修铁路这件事情，对吧？这个通工商立军事啊不重要，我不要修，通工商又如何，立军事又如何，对吧？我大清不还是10000年吗？那直到败于日本，动摇国本，才开始想着修铁路，哎，才开始想着借着外国的修。但是呢，借着外国的修又不放心，又非常鸡贼的想去把这个路权收归国有，所谓的国有就是收归朝廷所有。那么到后来，这样的鸡贼碰上过大清，自有国情在此，就出了事儿，对吧？就没有大清了。现在这个江湾车站的遗址这边搞的这样的一个蒸汽机车啊，什么大同蒸汽机车厂的，这个蒸汽机车相比于这个铁路，算是相当相当晚的这个后辈了。看见没有？是1988年这样的一个蒸汽机车厂的一个机车。
看似是怀古，其实这个蒸汽机车相比于这里已经是非常非常晚近的这样的一件事情了。那么大清啊，修铁路对吧，像蜡烛一样的秉性，我大清自有国情在此，修着修着就把自己修没了。所以还是那句话啊，就很多人总是说像这种反贼总是说制度决定一切，难道不是吗？难道不是吗？对吧，你大清自有国情在此，你就算有詹天佑他又能如何，你就算啊铁路修得再好他又能如何，我大清自有国情在此。那所以怎么办呢？你就只能没有大清了，对吧，那才可能有更近的这种更进一步的可能。现在这个江湾站的遗址啊就这么回事儿，上面是上海地铁的三号线，对吧，可能很多的朋友在这个三号线这边走过去，但是可能不太会意识到这边是这个铁路的遗址。那么行，今天我们就聊这么多，谢谢大家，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点亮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拜拜。